小昭带大家快速的了解古埃及的重要历史人物以及文物。古埃及文明延续了近3000年，经历了古国王、中国王和新国王等时期。这里你会看到许多著名法老的雕像、壁画和文物。比较有名的3个法老就是拉美西斯2世，新国王时期的传奇法老，以及军事成就和修建宏伟神庙的文明。你会在馆内看到他的巨型雕像。图坦卡门少年法老以及黄金面具和完整的陵墓发现震惊世界。埃及博物馆展出了图坦卡门墓中精美的陪葬品。哈特谢普苏特，古埃及历史上少有的女性法老，她以智慧和政治手腕统治国家，留下了大量的建筑遗迹。古埃及人坚信死后灵魂会重返肉体，因此发展出了精细的木乃伊制作技艺。制作过程一般包括以下步骤：清洗和防腐处理。先将尸体送入净化房，用尼罗河水清洗，使用香料和天然树脂对尸体进行初步处理。接着去除内脏，通常会通过左腹侧切口取出内脏，心脏有时候会被保留，因为他们认为心脏是智慧和灵魂的源泉。脑部则通过鼻腔用特殊工具取出。接着就是干燥处理，使用天然的碳酸钠，也叫钠特龙盐，覆盖尸体，使其在40天内彻底脱水。脱水后的尸体进行包裹和封存，干燥后尸体被用亚麻布层层包裹，并在布中填充香料，最后置于精美的木乃伊棺材中。通常棺材上会有神话场景和护身符图案，以保佑亡灵安宁。在埃及博物馆中还能看到大量的猫木乃伊。古埃及人视猫为神圣的动物，尤其崇拜猫神巴斯特特，它象征着家庭保护和生育之神。猫被制成木乃伊的原因包括以下几种。第一种就是宗教信仰，猫作为神圣的动物被供奉在神庙中，死后会进行木乃伊化。第二种就是陪葬习俗，贵族和富人会将猫木乃伊作为陪葬品，希望猫的灵魂能够在来世继续陪伴他们。第三种就是献祭供奉，信徒们会献上猫木乃伊以祈求神明的保佑。古埃及人的棺材上通常绘满了精美的图案和象形文字，每一处都蕴含着深刻的象征意义。许多棺材上会有亡灵书的片段，这是一本引导亡灵在冥界旅行的书，如奥西里斯、伊西斯和荷鲁斯等神祇的形象，代表着对亡者的守护。乌加特之眼也叫荷鲁斯之眼，象征着保护、疗愈和驱邪。阿努比斯作为木乃伊制作的守护神，阿努比斯通常会被绘制在棺材的一侧。莲花与甲虫象征着重生和永生，特别是在亡灵进入来世的过程中起到祝福的作用。参观埃及博物馆不仅是一次视觉的震撼，更是一次跨越时空的文化之旅。通过这些精美的木乃伊、神秘的猫祭祀和繁复的棺材图案，我们得以窥见古埃及人对死亡、信仰和永生的独特见解。